如果说你不想手搓袜子和内裤，又想单独洗的话，一定要入手这个迷你的小型的充电的洗衣机。我个人是真觉得挺好用的。咱们平常洗衣服总不能把所有的衣服，像袜子、内裤、内衣，还有小孩的衣服，全部丢进洗衣机里面吧，总要隔离洗。特别是对于宝妈来说，尤其是婴儿的衣服，真的要单独去清洗。反正你也不能买2个洗衣机吧，又占空间又浪费钱。所以说，像这种小型的洗衣机就解决了这个问题。充电款5000毫安的大电池可以洗很多次，以及小巧不占空间，外出旅游携带也方便。3种洗涤模式，自带时间设置，真的是一键开启，省心又省事。现在双11活动，平台商家福利多多，需要的宝子们千万别错过，好东西真的是值得分享。